一个老是掉链子的靠姐族，就知道姐最好了。遇上了女神级的对手，必须帮助我弟，他是靠姐族的，你不出面，他就永远只是一个 loser。当当，这就是标榜完全垃圾不落地的科技垃圾桶。他总是把简单的事情复杂化，哎，进了！然后就是不断的失败，失败再失败。就算是沉浸在虚拟的世界里，依旧是毫无胜算。你准备好了没？你一定要帮我报仇！究竟是该用什么样的手段将这个赌蛇跟女神凑成一对儿呢？哎，你不要乱按了！哎，你怎么按50度啊？这样会很热的。哇，连蛋都熟了。你怎么没事了？还不是因为太热了。敬请期待原创新类型《我的五角年代》，五角登场。